屏幕前各位小狗奶学长，欢迎回到玩木会。今天要与大家一同来分享的是由好龙谷出品的1:35科学复原模型。这一次呢，也是有请到古纳拉黑暗之神和我一起来做视频分享。大家好，这次剑龙呢，也是分别以水浒人物并尉迟孙立、丑郡马宣赞、景木暗、郝思文三个名将来做命名的。你觉得这3款配色里面，你个人更喜欢哪款呢？其实都挺好看的，各有各的特点。但是以我的眼光来看，我喜欢那种明亮的颜色，所以我喜欢摆在最前面的这个孔雀绿。这一次龙谷呢，在这套产品里面，涂装方面和建模方面呢，都有比较高层次的一个体现啊。接下来呢，我们就来聊一聊。我就以最前面古纳拉黑暗之神啊喜欢的这个孔雀绿色，其实我更愿意叫它小粉色，因为第一眼观感上，它背脊的这个背甲这种粉色渐变。粉红色渐变真的很好看，真的很好看。龙谷的这个涂装，你永远可以相信，真的非常非常好看。那我们来看一下大小方面啊，整个的一个身长应该是能达到24厘米，外侧类似于钉状物的这种大鳞片，仔细去拉近来看，这种细小的小鳞片。这种大小的一个渐层，我觉得处理的是比较好。褶皱方面的成熟的一个运用，植食类恐龙剑龙，它的头雕是一个很小的，虽然小呢，但是这一次龙骨呢，确实是把它刻画的蛮有神的啊。你仔细去看，眼睛是手涂的，然后上面还有光油的刻画，包括嘴部啊、腔体这个部分是做了一些阴影的涂装，这种脖子上的纹路啊，自然的一个渐变过渡，这个很漂亮。动态的一个造型呢，是选用了前后脚啊，在步行的一个状态，整体的这个动态造型拿捏也算是很自然。这个指甲的部分也是有细致的涂装，而且它这个涂装非常经得起细看。你看在镜头的这么高清的放大下，反而是比就是远看要好看的很多。就是它的这个小细节很耐看，然后呢，不会像大家看一眼挺拟真的，然后拉近确实是不耐看。它这个是做的很细致，剑龙的后肢，它的这种肌肉线条，小腿肚的这种肌肉线条，整个的尾巴，这是什么地方？这谢志枪，这个都比较画作明显。谢志枪，这个也都算是龙骨的一个标配了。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骨板部分，每个骨板呢都各有特色。首先呢，这个渐变色是很吸引我的啊，这个粉色你也知道哈。我向来都对粉色的东西特别情有独钟。这个骨板上面呢，其实是有密密麻麻的神经脊，看没看到？看，这有颗粒感在这儿啊。再说一下它的钉状尾刺部分，也是做了渐变色的一个处理。它这个尾刺呢，也是用来攻击别人。说了这么多优点啊，也是小小提一下缺点。其实这次核膜线的这个地方在尾部暴露还是比较明显，但是瑕不掩瑜啊，我觉得真的很好看。而且呢，你仔细去看这个纹路的时候，你会发现。它把这个身上皮肤上的这种一层一层的甲胄和做出那个纹路也做出来，然后尾巴这个部分类似于这种阴影涂装，你细看之下呢，它真的是做的很细致。再说一下我喜欢的这个青蓝色，我上一次做这个大恐龙的时候我就说过，我特别喜欢异色，然后这一次呢，确实这个异色我会觉得更好看。相比较于你喜欢的这个孔雀绿啊，我觉得整体的这个蓝色。这个色调呢会更加突出，然后呢，你可以看到面雕呢和你喜欢的这个青色对比呢，它是采用一个暖色调，所以呢头雕更明显。然后再加上骨感部分呢，虽然是冷色系，但是呢它有一个大渐面的暖色，很好看。然后这个花纹也是做的很拟生。至于这个身上的这种小的效果来说呢。千人千面，但是我确实是对这款的颜色情有独钟，特别好看。只有这个青蓝色上面有白色的哦，对，会很耐看，对，很耐看。都没有。而且你可以看到这上的花纹，这一面也是一样啊。但是它不带渐变，所以它可能是用来点缀这个恐龙。对，但是这个感觉就是每个恐龙的一个质感是不一样的。我觉得这个颜色可能是我的大爱。其实绿色呢，可能是选的最多的，因为这个颜色确实不容易出错，整个的色调和统一程度来说，更符合剑龙的这个定义，所以说大家可能选这个颜色会更好看。这个颜色其实真的不犯毛病，你可以看到该有的花纹，身上的这种鳞片褶皱，包括骨板上面也是做了这种小渐变的涂装，都挺好看的。但是
确实相比较于其他两个颜色不是那么惊艳，但是真的你如果就让我去做一个评分的话，就没有绝对的高，也没有绝对的低，确实都很好看。但是不得不说啊，这次龙骨在剑龙的这个细节刻画上面做的确实是很用心。那3款颜色呢，我们也是简单的给大家在镜头前剖析完了。至于你究竟喜欢哪款的话，这个还是以你自己为主。那今天视频啊，我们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感谢各位的一个收看，我们下期再见啦，拜拜。